嗯，里面还是软软，外面就脆，胆味夠，這個非常好吃。粵語有一句説話叫高手在民間。來到筲箕灣有一家專門賣雞蛋仔的，每個晚上門口都要排隊，很多明星也是這裡的老客人。20分鐘拿到手了，是雞蛋仔3個要點，膽味夠，外脆內軟就 OK 了，很簡單，但是做出來一點都不簡單。里面還是軟軟，外面就脆，膽味夠，這個非常好吃。喜歡我們介紹，記得追蹤、分享、留言，謝謝各位。